要来呀、啊，何必多来？壮士，奉承我在彩楼之上眺望长街，见你叫卖贱干，怎奈并无识宝之人，苦无买主，因此我欲买下这三支宝剑，筹以千金重价。多谢姑娘，何须客气？萍水相逢，敢问姑娘贵姓芳名？好似永志于心上啊！小女子刘惜清。哦，我是名本洛阳，我一位张台刘氏嘛。岂敢？敢问公子若高姓大名？不才姓韩，名翼，字君平。乃是南阳人士、啊、原来公子是江南骑士韩君平啊！哎呀，因何落得如斯田地啊？姑娘真是一言难尽啊！重病身抱恙，将钱支尽数花，客乡沦落，举目无亲，因而卖贱，言之诚可愧。人无千日好，的花无百日红。壮士，你何须介意呢？况且当日准亭曾落拓，佢贱家姑多难，我受何磨折，堪比堪怕。我没路，未得礼奉茶，我未敢抱月华，怕玉啊人笑话。你知啊，落
山野花，怕寒风雨长，若逝尽虚华。敢纵情话，情深收分隔，有朝破苦红枝，又有盼情万里。英雄气概，岂会尽机离下？我灭寇诛奸，再齐家。除却巫山不闪夜云，铁石为阿心，柔情怨挂，愿这一粒叶白罗箭啊，写下猛啊心马盖，愿为了你写，愿结合欢华。乃是风尘中人，而我是江湖的流浪客，彼此之间是不需要拘执于常礼的。我欲投军从戎，只为安乐山寨。我得回一官半职，我回来与姑娘共偕连理。我愿借白罗箭一指，写下民心之句，未知姑娘芳意如何呢？就依公子之见。如此说，敢放民芳侍候。
愁已已，待我和君一首以表心迹。好啊。Oh, yeah.